Namaste everyone， 欢迎来到新生活瑜伽疗法中心与身心灵的对谈频道。今天我们要来分享的是睡眠呼吸中止症 Sleep Apnea 的呼吸疗法。我是达达，各位今天的瑜伽疗法师。这个系列一共有3集，每一集都是每天15分钟的实务操练，针对不同的状况来设计。这3集的架构跟适用的对象，第一集也就是今天这集，适合轻度睡眠呼吸中止或者是主要的困扰为打鼾的朋友，重点是鼻呼吸副交感稳定，减少上气道塌陷的诱因，适合中度的呼吸中止症的人，或者是白天嗜睡明显的人，会加入节律稳定跟呼吸肌耐力的训练。第3集就适合合并高血压、代谢风险或者是术后复健的yogi们。大大把练习的重点先在开头跟yogi们说一遍，接下来的3个呼吸连续我们就以实物为主，就不在中间的时候赘述。好，今天会练习3个呼吸法。第一个是腹式的呼吸，它可以帮助放松，提升副交感神经的活性。第二个呼吸法是鼻孔交替的呼吸法，它可以稳定呼吸的节律，改善睡眠的品质。最后一个呼吸法，我们将练习到分明式的呼吸法，它可以减少焦虑，放松我们的上气道。这3个呼吸都来自科研的证据，包含标准化的瑜伽方案跟呼吸的调控研究。如果您是中重度的 OSA， 有没有控制的高血压或者是心血管的问题，请以医师的治疗为主，比如说 CPAP 或者是 APAP。 练习当中如果感觉到头晕、胸闷或者是不舒服，请暂停休息一下，回到你的自然呼吸即可。好，准备好了吗？请找一个舒服的坐姿，您可以坐在瑜伽垫上交叉盘腿，也可以舒服的就坐在椅子上，把你的脊柱拉高而不紧绷，放松肩膀即可。好，现在我们来开始第一个呼吸法，瑜伽的 Dirga Pranayama 腹式呼吸。坐在垫高的坐枕上，如果有的话，如果没有的话，你也可以坐在椅子上，把脊柱拉高即可。靠着墙，这样可以帮助我们在练习的过程当中，脊柱不会打得太歪，影响我们吸吐气。好，第一个呼吸法，我们来练习的是腹式呼吸 Dirga Pranayama。 将你的2只手放在你的肚子，或者是用1只手轻轻的放在下腹，吐气的时候把肚子轻轻的往内推，慢慢的每一秒都很顺，吸气肚子膨胀起来，吸吐气是5秒对5秒，然后慢慢的吐气，肚子轻轻的往内。好，慢慢的吸气，肚子膨胀，5、4、3、2、1，吐气，5、4、3、2、1，请吸气，5、4、3、2、1，吐气，5、4、3、2、1，请吸气，5、4、3、2、1，请吐气，5、4、3、2、1，请吸气，5、4、3、1，请吐气，5、4、3、1，请吸气，5、4、3、
一清吐气5 4 3，一清吸气5 4 3，一清吐气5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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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4 3，一清吸气5 4 3，一吐气5 4 3，一清吸气5 4 3，一清吐气5 4 3，慢慢的把你的手放下来，回到自然的吸吐气，轻轻的摇摇头，释放你颈椎的压力，感受一下 Dirga Pranayama 瑜伽的完整腹式呼吸带给我们身心的反应，如果有的话，慢慢的吸气跟吐气，脊柱放轻松，背背放轻松。我们在每一个呼吸法中间休息1分钟。好，第二个呼吸法，我们要练习的是鼻孔交替的平衡呼吸法。它有一个手势，左手轻打 Chimudra， 大拇指跟食指圈起来，右手 Nashika Mudra， 把你的食指跟中指压下来，大拇指压着右边的鼻孔，其他的手指按着左边的鼻孔，互相的交替练习，一次只有一个吸气或一个吐气。你也可以用大拇指跟食指互换即可，如果感觉到不方便的话。好，现在把你的大拇指轻轻的压着右边的鼻孔，左鼻孔请吐气，左鼻孔吸气，让我们暖身几次。换手，右鼻孔吐气，右鼻孔深深的吸气，吸气要慢而顺，
左鼻孔吐气，请吐尽，慢慢的。左鼻孔轻轻的吸气，频率是1:2。右鼻孔吐气，吐尽。右鼻孔吸气，5、4、3、1，左鼻孔吐气，8、7、6、5、4、3、左鼻孔吸气，5、4、3、1，右鼻孔吐气，8、7、6、5、4、3、右鼻孔吸气，5、4、3、1，左鼻孔吐气，8、7、6、5、4、3、左鼻孔吸气，5、4、3、1，右鼻孔吐气，8、7、6、5、4、3、右鼻孔吸气，5、4、3、1，左鼻孔吐气，8、7、6、5、4、3、左鼻孔吸气，5、4、3、1，右鼻孔吐气，8、7、6、5、4、3、右鼻孔吸气，5、4、3、1，左鼻孔吐气，8、7、6、5、4、3、左鼻孔吸气，5、4、3、1，右鼻孔吐气，8、7、6、5、4、3、右鼻孔吸气，5、4、3、1，左鼻孔吐气，8、7、6、5、4、3、左鼻孔吸气，5、4、3、1，右鼻孔吐气，8、7、6、5、4、3、右鼻孔吸气，5、4、3、1，左鼻孔吐气，8、7、6、5、4、3、左鼻孔吸气，5、4、3、1，右鼻孔吐气，8、7、6、5、4、3、右鼻孔吸气，5、4、3、1，左鼻孔吐气，8、7、6、5、4、3、左鼻孔吸气，5、4、3、1，右鼻孔吐气，8、7、6、5、4、3、右鼻孔吸气，5、4、3、1，左鼻孔吐气，8、7、6、5、4、3、1，慢慢的把手放下来，回到你自然的吸吐气，然后把你的头左右轻轻的转一转，由左到右，由右到左，释放我们颈椎的压力。慢慢的吸出气，然后感受我们身上的微妙反应，如果有的话。阿尼诺玛、维罗玛鼻孔交替的平衡呼吸法，又叫做纳迪修迪平衡的呼吸法。
头左右轻轻的摇一摇，释放一下压力。好，接下来我们来进行第3个呼吸法 Brahmani 风鸣式的呼吸法。鼻进吸气，吐气的时候舌头包含在上下颚中，用喉咙发出吸气鼻子，吐气喉咙，比率1:1，5秒对5秒。好，它有一个可爱的手势，2个大拇指轻轻的压着耳朵，封闭外来的声音，4根手指轻轻的按住你的眼睛，手肘往内部打开，吸气的时候胸腔打开，吐气肚子往内，慢慢的吸气，身体拉直起来而不会紧张，吐气的时候肚子慢慢的缩进去。好，来慢慢的吸气，5、4、3、2、1，吐气，5、4、3、2、1，请吸气，5、4、3、2、1，吐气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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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吸气5、4、3、2、1，吐气。吸气5、4、3、2、1，吐气。慢慢的把你的手放下来，回到自然的吸吐气。一样的，把你的头左右轻轻的转一转，感受一下身心的反应，如果有的话。Brahmani 风鸣式的呼吸法，让我们小坐片刻，感受这3个呼吸法带给我们的身心反应以及能量的开展。今天我们练习了3个呼吸法：腹式呼吸法、交替鼻孔呼吸法跟风鸣式的呼吸法。这套每日15分钟的食物练习，适合轻度的睡眠呼吸中止症，或者是主要困扰是打鼾的朋友。研究显示，规律的练习可以改善入睡的速度，减少夜间醒来的次数，并且降低打鼾的强度。所以大大建议Yogi持续练习4到8周至少，来观察自己的睡眠跟白天的精神变化。好，今天的食物练习就到此。如果Yogi喜欢，也可以重复再练一次。有任何的身心感受，欢迎留言给大大。下一集是第2集中集，适合中度睡眠呼吸中止症，或者是在白天嗜睡很明显的Yogi们。我们会练习节奏稳定的慢呼吸、喉式呼吸，以及延长吐气的呼吸机训练，来协助Yogi减少夜间的呼吸事件，改善白天的精神。如果您或者是家人或者是朋友有这些状况，欢迎分享给这些我们爱的朋友们跟家人。也希望Yogi们多多的练习。我是大大，我们下一集见。Namaste。